哎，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各位分享一个观念，那就是空间跟时间很多人都会问我，到底是时间比较重要还是空间比较重要这个是一堆人他同事会有的疑问一堆总是会有的疑问。其实假如单单论他们的力量，其实他们两个力量其实差不多大小说真的，他们两个力量其实是差不多大小所以说其实时间跟空间没有谁的力量比较大，还或者是谁的力量比较小。但是呢，有一个动，有一个情况就是我们人是活动的，我们人是活动，我们是动物，所以说我们会到处跑，就是因为这个原因。那什么东西会跟在我们身上？那就是八字。所以说人会因为八字，它会改变你的喜好。所以我们在验证当中很多种情况，就是说衰运的人跑到衰的地方去那好运的人会跑到好运的地方去这个在验证中时常有的事情所以我的学生曾经看过，我第一次到人家家里就说这个是哪一个人在这边这个又是哪一个在这边，可是明明我就连人都没有看到那只是依照那个位置是好位置，这个位置是不好的位置，再从他们的运程去判断。那所以说它就出现了一个东西或许的空间的力量很强没有错，但是呢空间它不会动，这个是空间最大的一个缺点什么叫空间最大？你认为房子会走吗？房子不会走嘛。所以说一栋好房子它就在那里，那好房子里面又有好的位置也有不好的一个位置。但是呢我们人呢到处跑，我们的人会走动，会到处跑，所以说呢当人呢走动跑动的时候呢，他是随着什么？自己八字的喜好。这时候八字好运的时候，自己就会喜欢跑到一些地方，他就莫名其妙让你好运因为你自己本身要好运，他就会莫名其妙跑到这，你就会莫名其妙跑到这些地方。那当你要衰运，你也会莫名其妙跑到某一些地方就变成你衰运。所以人他具有活动性，他也有自主性。所以说以广义的来讲其实八字的影响力是大于空间的八字的影响力是大于空间的，是因为人具有自主性。那所以说在你不知道你的运程的一个情况下，你会随着你自己的喜好去待在这个好这个位置，或者是待在那一个位置所以说其实好运跟衰运的时候人的喜好是不一样的在以前我时常在那边讲你那时候好运的时候你都是这一些都会时常做，他说对现在连做一样也不做可是明明都同样的一个人，为什么同样的行为在他那时候好运的时候就很喜欢做，衰运的时候就根本就不想做所以他就会产生这种情况，就是人他是一个动物他会有自己的主见，他那时候他的八字会影响到他的喜好，所以说他的喜好呢就会开始慢慢的去决定他到底要好运或衰运。可是空间呢，空间是死的东西它就会一直在那里而已，你进来接收我空间的好，我自然就让你好，可是你不在这个空间范围里面，他也拿你没辙他也拿你没辙所以很多人都会有这种情况，好运的时候他就莫名其妙住到这一家，可是呢当他衰运的时候，这一家是好风水他就是给你搬出去，你就觉得莫名其妙。其实并不是莫名其妙，而是因为八字会影响你的想法所以可是呢风水它是你室外的事物你室外的事物，所以你假如不知道的一种情况下，我们一般人都顺着我们自己的直觉判断的一种情况下，那就很容易会跟着八字去走。所以说在某种意义上八字的力量是大于空间的力量八字的力量是大于空间的一个力量因为人会动。那除了这个以外其实当你好运的时候，有的时候连房子它都会迁就你房子会迁就你为什么？当你现在好运，可是你的房子可能犯太岁
因为假如像以去年来讲叫丁酉，那太岁是酉嘛，他可以做他不能相，所以说你假如是卯酉相的，做卯相酉的，那你的房子会犯太岁，但是呢因为你很好运啊，你的房子就帮你偏左一点偏右一点，让你呢不会去向到酉方，哦，他就可能偏到庚或者是辛去，房子会偏移哦，也就是说去量他的坐向的时候他会偏掉哦，他变成是甲庚相或乙辛相哦，就不是卯酉相哦，哦，他这个房子就会迁就你的运程去改变坐向。那可是呢你以为他是出卦吗？不是，他还是在同一卦里面，他没有出卦，他只是帮你调一下，帮你调一下位置。所以其实啊，我们在风水里面有一个很难量化的东西，那就是个人的一个八字。个人八字啊，好运的时候就算是这个房子它可能会要产生凶性了，但是因为你好运，那你的房子其实体质呢也算还算不错，不会很差的情况下，房子就会迁就你的运程，帮你调整一下。也就是说原本你是坐卯相酉的，可能每年去量啊都是坐卯相酉的，哎，怎么去年丁酉年突然变成甲庚相或乙辛相，那就表示说啊你有运，所以说房子本身犯太岁他帮你移掉了。那假如呢你原本是甲庚相或乙辛相，但是你在衰运的时候房子就刚好去年丁酉年，房子就帮你直接改到犯太岁去，那这样子你在这个不好的空间，对不对？房子来适应你的运势哦，这个是你的运势改变房子的一个气场，那你就衰到爆，你知道吗？所以说其实在某一种程度上啊，空间它是一个死的哦，它可能它呢是好的空间，但是你不去它也不会对你有帮助哦，它就是这种特性啊。那同样的你的一个磁场很有可能会改变空间的这个磁场，让这个空间去顺应你，这一些都是实际上会发生的一些情况。所以你家的坐向不会永远固定哦，你家的坐向是不会永远固定，所以有的时候它会偏左一点偏右一点哦，那看看整体你整体的一个情况是不是对你家有帮助，这才是重点哦，这才是重点哦，不要稍微啊气场一偏移一下就紧张的哦，完蛋了我的家的气场跑了，常有的事啊哦，那是常有的事啊哦，只要都是在同一卦里面那没有关系哦，甚至有的时候是来帮助你的哦，你自己都不知道哦，都是来帮助你的你自己不知道。所以说其实啊空间跟八字到底哪一个力量大，其实我可以跟各位讲，其实两个力量都很大，只要在它的影响性范围内都很大。但是呢因为我们人具有活动性，所以说八字跟着我们啊，我们的出生年月日时它是跟着我们在跑的，所以说我们不管跑到哪里运程都跟着我们到哪里，但是空间没有哦，我离开了这个空间他的好运就不会再庇佑我，他只会庇佑这个空间里面的人。那甚至呢我好运哦，或者是我衰运，我衰运到了这一个不好的一个地方，可是呢不好的地方里面也有好的地方哦，所以说当你好运跑到衰的地方，这个空间真的很烂的时候，你也在无意中会做到好的地方，那这样子自然而然你会比在那个空间其他的人运程会好一点。那同样你很衰啦，就算让你去住到一个好房子你就偏偏会坐到一个最烂的一个位置上去是常有的事我们以前在帮忙看风水那时候时常遇到这种事那个好的位置他就不让你住了，好的位置就不让你坐哦，就会漏水，掉掉掉掉掉啊！你漏水，你就要东移一点，西移一点，对不对？他就是不要让你坐那个好位置，明明他就是一个好位置啊，哦！可是呢当你运程到的时候呢，你把这些漏水的地方修一修，什么？哎，你运程好，你坐那个位置就整个就起来。所以
你就会觉得哦很奇怪，那以前没有运哦，看到会滴水啊，算了，我也不想修，我也不想坐那个位置，干嘛给它滴啊？但是你不知道滴水的位置本质是好的哦，哦，有很多都这样，他就刻意啊，房子就刻意不要让在那个位置上，哦，房子会刻意不要让你在那个位置上，表示你的运程不到那里，所以说房子啊，空间啊，就一直在顺便欺负你啊，哦，明明那是个好位置，他就给你漏水，咚咚咚。啊，你也懒得装，算了，漏水算了，不想坐那里哈，它就会产生这种问题哈。所以，当你假如知道的时候，还有像我们都知道的话，就赶快把它修一修啊，修完了赶快去坐那里啊，那个对你就是好的哈。可是通常啊，他当他又找到我们的时候，去看看他的八字，哎，他又开始走运了哦，开始走运了，那然后呢，赶快就东修西修，又坐到那个位置上去。所以就会产生这种很有趣的一个现象，感天他没运的时候又开始在那边滴雨，又要赶快东搬西搬了哈，那就会有这种情况。这个是我们看宅里面常见到的哦，房子就会跟你作对哈，就是东西啊跟你东坏一点西坏一点，就让你啊不能够坐在那里哈。那当你有运的时候啊，哈，你就会想要想办法把这些东西修好，然后又坐回去哦，时常都会发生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到底呢，时间跟空间哪个力量大？其实啊，因为我们是人啊，吼，我们是人，所以我们可能啊不知道风水的这些情况的时候，我们会照着我们自己的八字的运势在走，这时候八字的影响性会大于空间啊。但是呢，当你了解空间的影响性的时候，你了解了，那你在衰运的时候，你就可以利用空间的力量来帮你降低哦你时间上对你的不利哦。所以这其实啊要看你自己本身哦了不了解这些东西，那你就可以善加利用哦，你就可以善加利用。所以其实命理多学一点是好处啊，但是不要东学一点西学一点啊，学到最后什么都乱七八糟的，那这样子反而比不学啊更惨哦，比不学更惨。所以在命理学里面，然后学比较有专精的，然后我会这样讲，学比较有专精的，不要东学一点西学一点，成为一个半吊子。那成为一个半吊子的一个情况下啊，那我简单的讲，然后你也根本就不知道你好运或衰运，那你要如何利用空间来帮你哦，这个就一个很头痛的一个问题哦。所以说啊，其实往往并不是啊哦你不知道这些理论，而是你根本就不知道你现在是好运还是衰运，哦，你根本就不知道，那你就会照着你自己的什么直觉感觉去走，那自然而然你就会好运的时候就去做到好的地方，衰运的时候就专门做不好的地方，哦，然后就让这个运程在影响你。这个是我们时常碰到的，哦，这是我们时常碰到的。所以今天呢就跟各位分享时间跟空间它的一个影响力大小其实都一样大，它的力量都很大，但是你懂的你就会去利用，你不懂的你就会照着时间在走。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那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拜拜。